这个沙地是我小时候就没有这么撒的，这个80几年就生许多人多的问题吧，就换这种这个沙子了，就天也干旱不下雨，就这段时间就这种的换沙子，这个特别影响咱们生活，草坡就不多了，养猫呀、养生畜啊，这地也没有吃的就。我就前几年就开始种柳条，在改变这个沙漠，再改变一个绿色的地方。可是这个种柳条吧，非人工的。第一个就是在沙漠里做挖沟，种柳条标准是60公分的，一个人一天挖了个100米，干得不好就20-30米也就左右一个人。挖了以后再柳条种进去还得密，就挖沟是挺费劲。改过了，进来咱们全部加2个笼子，柴油机带这个推动这个轱辘，这个拿个小扎线，这个柴油机带动这个刀子螺旋。现在咱们挖这个沟大概有多深呐？50公分吧。第二代就一个速度，开的速度，走的就那个速度，不好挪地方。这个咱们这个沙地车也不好走，这时候我就必须改进这个机器，必须去换速度。这是刀子在前面，现在就改成后边了，就一个人就可以控制这个刀子。这个刀子呀吧，可以换皮带就改进了，现在就改进这个链条的了，再加个变速箱，可以换速度，可以挂档，这是有默契。还有这有个加个离合器，不用咱们一直推的了。我这个机器是开沟挖沟就5000米到10000米。